豆豆梦工厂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豆豆，一只活泼的小羊。我喜欢学英文，也爱做梦。我们一起进入我的梦境大冒险，学一些新单词。准备好了吗？出发吧！豆豆舒适地睡在小床上，夜晚安静而祥和，窗外是星光闪闪的夜空，星星的神秘力量将豆豆带入梦境。豆豆梦到自己来到了一个梦幻动物园，这里有各种动物和美丽的景色，他超期待探索这里的一切，认识新朋友。我们一起进去动物园探索了。哇，这巨大的家伙就是大象，看它那长长的鼻子，真的好酷啊！大象的英文叫什么呢？大象的英文是 Elephant, E-L-E-P-H-A-N-T, Elephant. 大象是陆地上最大的动物，它们非常聪明，也很友善。它们的鼻子不仅能用来喝水，还能拿起重物。它们也非常爱护家族哟。正在吃树叶的就是长颈鹿，它的脖子好长呀。长颈鹿的英文是什么呢？长颈鹿的英文是 Giraffe, G-I-R-A-F-F-E, Giraffe. 长颈鹿的皮毛上有独特的斑点，每一只长颈鹿的斑点都不一样。它们生活在非洲的草原和森林中，喜欢群居生活。小家伙们，听说你们最喜欢吃香蕉呢，来，给你们，快拿去吃吧。猴子的英文叫做什么呀？猴子的英文是 Monkey, M-O-N-K-E-Y, Monkey. 猴子是非常聪明和灵活的动物，它们的尾巴和四肢都非常灵活，能轻易地在树间跳跃。猴子喜欢群居生活，通常生活在热带雨林和草原上。它们能够使用工具，甚至能学会简单的手势语言呢。大家今天的冒险如何呢？在动物园里有没有认识到很多新朋友呀？你们记住了哪些英文单字呢？我们来一起复习吧。大象 elephant， 长颈鹿 giraffe， 猴子 monkey。我们一起说看看。大象 elephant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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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长颈鹿